其实我心里有一个没解的问题，可是我还是觉得心情很好，所以突然间我就想要跟你们说分享。如果你真的想要心开阔，不一定要等到问题解决。我下午在想着一个没解的问题，结果呢，答案没出来，但是呢，心就跳出去，觉得哎，就是这样而已嘛，真是。所以生命里面总是有没完没了的这个啊那个啊这样子，有些东西没解。为什么人与人之间接触最艰苦的一件事情呢，就是心知不同。你知道吗，心知不同。所以啊，很多时候啊，真的是好像鸡跟鸭交流啊，对吧。有些时候我喜欢安徒生的那个故事，丑小鸭的故事。他在那个天鹅在那个鸭子群里面呢，就是大家都不明白的，就觉得他怎么长得像丑的。所以啊，这种东西常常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发生。在这个世界上活着就要面对这一个，就是大家的心知不同。所以对，谁也没有错，这样子。但是就是心智不同，心智 IQ 啦IQ 不同了，心智智慧的心智。所以你要怎么办？如果你要苦恼，你天天好苦恼，你总是有东西苦恼。其实简单讲就是业啦，不要想太多。最辛，如果要讲辛苦的话，如果你要全部人能够明白你的话，那你这样。那你就不要进步最好。当你成佛的时候呢，还是有很多人不理解你的，对吧？更多人呢，那是不理解你的人可能更多。只是那个时候呢，因为佛有双边神通嘛，你不理解我，我变一下双边神通啊，你就服了。你必须接受那个你不理解的那个高手，对吧？我们现在没有，只是不能够证明给人家看。所以我是觉得。我是觉得人要快乐是可以快乐的，不一定要等到问题解决。不一定要等到问题解决，没解也快乐，这样就好了。为什么？你要看到一样东西，就是一切都会过去，然后呢，一切都有它的因缘，没有什么讲多事，没什么讲重要的事，是不是？哎，死活生灭。明白不明白，误解冤枉，对不对，对和错，这样而已吗？你现在想想也只是这些，这样而已，没有太恐怖的事，真的，没有太恐怖的事，就是这样而已。所以，你能够明白这个，你的生命就会快乐得多。如果你不明白这个，你每一样事情你就要去解。每一样问题你要搞个理个清楚，总是要有一个清楚的答案，你就苦。简单讲就是因缘生灭而已，别想太多。所以没解的问题太多了啦，在这个世界上没解的问题太多了啦，没有答案的东西太多了啦。那如果你要为没解的问题没答案的东西苦，你说你苦不苦？你肯定很苦啊。我享受这种看破，我觉得看破是特别有力量的，对吧？如果是你问题每个问题解决了过后，你感觉到很快乐，不奇怪，这不难。就是在问题没解的时候，你可以感觉到很自在，好像完全跟你超然完全无关，也没有说不尊重，你还是可以认真去要去处理的，要去处理，可以做的。但是如果真的是没有更好的答案，那就这样子咯，还是快乐。那种快乐是另一种滋味，一种力量。你感觉到那种快乐才是另一种快乐，那种很殊胜。不是因为当下东西很顺你的心里快乐，是因为这个东西没解。我反正我看到没解笑了，我没关系，很简单的呀。对，会死吗？如果死了也是再来过下一个生命，对吧？所以对我来说，如果当我的心能够做到这一点的时候呢，心里是很舒服的，很快乐的。我希望你们能够感受到我这一刹那的快乐，这个快乐就是问题没解。
真的真的是真的，我发自内心，我觉得很舒服。嗯，我觉得很舒服，这个是佛法，还是一种智慧带给我们的一种快乐。希望你们也能够感受到这种快乐。有一天当你问题没解的时候，你也能够这样子，很快乐。它是不是装出来的，是内心里面很舒服的。因为它没解，没解你要怎么办？就是这样，反正事情一切都会这样子过，对吧？我已经不管，我是有解没解，我就是跑去打坐，就是觉得我一定要好好的去打坐。这个就是处理波罗蜜的力量。嗯，这个力量我觉得我有，这是处理波罗蜜的力量。你知道什么叫做处理？处理每次就是在没有答案的时候，没有路的时候，不知道怎么跳出来的时候就跳出来，这个叫做处理。嗯，这是为什么我很珍惜这个处理波罗蜜，因为处理波罗蜜让我们马上就可以累积最好的功德。不然你要等几时？等这个获取，等这个因缘具备，等这个人讲你好，等那个人认同你，完了，你等得来，等完一个又一个，没完。啊，当然，如果能够收拾收尾，处理好好，才招招手，挥挥手离开，那个可以。但是呢，生命里面有几何我们有这样好的机会，是不是？你看我们的菩萨处理就好，有多少次他以他这样殊胜的功德，有多少次他能够好好的讲处理。你不能等，你不能等到东西收拾好好才，当然能处理就处理。像我们的菩萨在燃灯佛的那个时候，他很有钱，当他父母亲死去过后呢，那个财政官他的家庭里面的那个管财的就拿了本子，主人少爷，你的爸爸那边的七代亲人世世代代留下来的资产这么多这么多，妈妈那边的留下来这么多这么多，他们两个加在一起自己赚到的是这么多这么多，现在都是你的了。然后呢，他一看他就想，我的祖先们累积了那么多的财产，到现在他们去了哪里？还是留下他们没办法自己带着走，那难道我也要跟他们一样吗？其实真正带走的，如果要讲带走，就是布施。你布施了过后呢，你的业跟着你走，但是对他来讲这也不是最彻底的答案。他说我们要面对生老病死的，还是去修行吧。然后呢就开始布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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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七天没完，还是送不完。哇，太富裕了啦，七天送不完，你知道吗？够了够了，当然够了够了，他就打开大门，你们自己解决，我没空，分财产的分资产都没空，我没空，你们自己来，打开门他就走了，是这样子，这样处理。所以很多时候就是这样，你不能够等，你要等到几时？等到分完财产也是受不了，七天最多他受不了了，过了七天他就不能再等下去。但那个是那一次还好了，还算是说父母亲过世了他才去处理。但是有些时候不是这样子的，有些时候也不能想太多，没有多少次是那么样的。所以我觉得也要学习培养真正的处理波罗蜜。处理波罗蜜就是不用等的，如果可以，我当然也是为了一个好的收尾，也没有什么问题，七天就是。但是呢，如果没完，那就是跳出来。为什么跳出苦海就是这样的？怎么叫跳出苦海？你要跳出苦海就只能这样，一样一样。新处理也是这样，你就是在那个问题还没有办法解，当然有的话就是善后一下就走了，但是不能你管不了了，就是抛下他去他走这样子也是新处理，你只能这样。没完，那我告诉你没完，你要慢慢的解。没完，你的念头没完，你只能够现在想放不管了，训练自己，虽然他还回来放不管他，再回来放不管他，没有说不可以解，是不是？有些时候解一下也是好，解一下了，然后呢，让他那念头出来的时候呢，心里已经知道怎么去看待他，这个可以。但是如果你已经知道怎么去看待他了，他还是在涌现，那你告诉自己我已经看透了，明白了，
够了，放下。那么有几种方式明白，一种方式就是那根事情的细节你明白啊，这个因为是这样子，因为是这样子，所以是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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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明白它的细节。但是我告诉你，其实是你以为你明白它的细节，但是有很多东西你真正你不明白的。你看一下自然的代价，我写的那个例子你们就明白，每个人在不同的角度看东西都不同。很多因缘你以为你懂，你懂的也是表面，你看到听到的接触到的想到的，其实很多事情的发生有很多潜伏的因缘。所以当然好，如果你能懂懂，因为你明白了而放下，那也算是好。但是呢，有很多东西你其实也并不真的明白，或者没有办法明白。但是你要怎么办？难道你不明白你就一定要在那边转啊绕，在牛角尖里面转不要出来吗？你不能不能，你就只能出来，就是这样而已嘛。这是处理波罗蜜，不是不负责任哦，是因为它没完没了啊，或者是你能做的你要做，就是可以做的去做，它是没完没了，你不管它了。这种心要有，因为生命里面有多少人的生命这么圆满，对吧？嗯，是不是？或者是有些时候你太习惯了什么东西都有好的结尾，那么呢稍微不行的时候你就放不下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有些人太习惯了什么东西都是好好的好好的，然后呢如果他不能好好的他就放不下了，他一定要等到他好好的，那就等不下去也被套。所以我们东西是这样放下，所以这个处理让我们的心很容易自在，很舒服。嗯，所以这个是要跟今天想到的跟你们分享。希望，我知道大家缺乏都有很多问题，有些时候可能有些时候问题是自己，有些时候你以为问题是外面，是不是？其实不管什么，你就是要现在好好的给自己一个全新的机会去做最有效率的因，这是一定。不要等到啊，别人理解你了，他明白我了，明白不明白这样重要吗？其实有些时候是我们的业，对吧？嗯，真的有些时候是我们自己的业，有些东西就是没解，真的是没解，就不要理他。要有一种心，如果没解，就算我蒙受委屈就好，就让我忍耐就好，忍就忍，委屈就委屈，误解就误解，冤枉就冤枉，这样大事嘛，对不对？像佛陀，像佛陀当被人家诬赖的时候，他也没有想太多，他能解决就没解决，他就轻轻哦，等你了，看发生什么事，就是这样。当然佛陀的功德比较强，是是，不能想太多，能做的当然要做，该做的当然要做，但是有些东西，如果你知道越解越糟，你就不要去解它。消消业就好，这个很重要的一点，哦。